好吃不过铁骨肉，今天吃这个飞机骨。帮我去洗锅，弟弟倒水，开始分割。这大锅。哥，这牛龙骨咋做呀？素雅弟弟，你想怎么吃呢？我想吃辣的。那不挺好吗？那就麻辣烫。哥，我来帮你。嗯。弟弟，你分割这个，好嘞。 哎，好了。哥，味儿好了。嗯、呃，马上炖它。嗯。煨鸡骨先焯水。嗯。这可是满满一锅呀！嗯，放点葱姜。 这个先焯水，我们骑马去看羊群。嗯，好嘞。牛蝎子焯好水了。嗯，都捞出来了，就把这个烫到了。好嘞。锅、嗯、好了，哎，放豆油。有热了，放豆瓣酱，多来点。放点麻椒。 火了火了，放干辣椒。哎、嗯，火了火了火了！出呛鼻子的香味儿，放点葱姜，放。香味上来了，滴滴水快。嗯。焯好水的牛骨都放。 再放点老抽、小抽，老抽、生抽一起抽，给它点颜色。好嘞，再放一把中粒盐，放滴滴干上骨的盖，煮它两个多小时就可以了。好吃的呀，哥。